提供制定制面，但克拉拿邓年前司令联国副长官。会场也展示了有关林副主席的文物以及随身所用的石印、石表等。林副主席是福州人，生于清同治六年，民国32年辞世，自幼深具革命，以复兴民族为毕生的事业，并且担当国父，为建立中华民国而奔走。民国成立以后，林启超先生曾担任了临时参议院的议长。民国20年起，被选为国民政府的。